21日，胡瓜女儿小珍、胡盈珍出席新节目《姐妹站出来》媒体茶叙，被问主持的这个节目是不是以姐妹情为主题，她坦言并不是，而是多层面的。不是耶，姐妹站出来就是其实有很多的方向，比如说像我们刚刚也在谈，就是现在大家都没办法出去玩，那其实是台湾很多地方可以玩，就台湾很多泡温泉的地方现在也开始要慢慢冷了，那或者是说台湾的姜黄其实也很有名，像姜黄可以做些什么，其实是非常多层面的，对啊，然后每一期有不同的来宾跟专家，就是提供很多的资讯给大家。日前他因运动旧疾复发，引发胸椎脊上韧带扭挫伤髌骨裂，导致无法参加1919比赛，工作时甚至无法久站，也无法提重物，医生下禁令要求他一个月不能运动。昨天早上有去复健，然后因为就是骨裂的那个状态，以前其实就旧伤新伤啦，对啊，那因为我就是在为了1919这个铁人三项在训练嘛，然后结果因为可能太久没练背，就弄一下，当下也没怎么样，然后就回去隔天起来要换衣服的时候，就觉得哇，整个我以为又是胆石结，但是对啊，胆结石，但是想说不对，我胆割掉了，对啊，但是就是那种感觉，你知道，就是很难呼吸，呼吸不过来这样，然后就觉得好痛好痛好痛，然后就赶快就是请这个朋友赶快联络，这个复健科的，就是平常有在看一些运动员的。然后就赶快去看，然后就打了一针这样。他前几年因罹患多囊性卵巢症候群，整个人报复一大圈，体质一度飙破40，但他今年靠着运动、饮食控制加上戒酒，成功甩肉变成纤细美女。但他最近曝光一张大露纤细筷子腿的美照，被网友直酸修图修到变形，让小珍忍无可忍，霸气公开自己最新体质数。对啊，昨天那个很瞎他修图，然后我就说为什么你会觉得大家都一定要修图，而且我真的忽然想到说体脂19我到底还修屁啊。台北报道。